没有手指的年代，古人上厕所到底用什么？皇室专用的特殊工具让你意想不到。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今天的古今奇闻录。咱们今天聊个稍微有点味道的话题，但绝对是每个人每天都要面对的大事儿。咱们现代人啊，生活里有几样东西是绝对离不开的，手机、WiFi， 再有一个恐怕就是卫生纸了。你想想，你要是出门在外，肚子突然一阵翻江倒海，冲进公厕，完事儿之后一摸兜，空空如也，厕所里也没纸，那种绝望感是不是比失恋还难受？那时候你哪怕手里有一张100元大钞，你都恨不得把它揉软了救急。但是咱们得知道，造纸术虽然是咱们中国发明的，但真正把纸普及到这种不登大雅之堂的用途上，那也是相当晚近的事情了。在漫长的几千年人类文明史里，绝大多数时间，咱们的老祖宗是根本不知手指为何物的。那么问题来了，没有柔软的维达、洁柔，古人完事儿之后，到底怎么解决最后一道工序？特别是那些高高在上的皇帝、国王，他们难道也跟老百姓一样，随便找个树叶子解决吗？哎，这里面的门道可多了去了，有些手段之硬核，能让你听得起鸡皮疙瘩。而皇室专用的那件特殊工具，更是奢侈到突破你的想象力。咱们先从最原始的讲起，在没有文明、没有工具的史前时代，或者后来穷乡僻壤的老百姓，解决办法其实很简单，就是就地取材。大自然有什么，咱们就用什么。最常见的就是树叶、野草，但这也有风险，万一黑灯瞎火的，你顺手薅了一把带刺的，或者是那种让你皮肤过敏红肿的毒草，那后果简直不堪设想，估计那一整天你都得那是坐立难安。除了植物，土块、石块也是常见的选择。咱们中国有些地方的方言里，管上厕所叫解手，以前农村还有那种土厕所，旁边往往堆着一堆土坷垃或者磨得比较圆润的石头。这玩意儿讲究个技术，力度大了疼，力度小了不干净。我在资料里还看到过一个特别有意思的说法，叫3种石头法。就是说古人讲究点卫生的，会准备3块石头，第1块用来刮，第2块用来擦，第3块用来收尾。听着是不是觉得屁股隐隐作痛？但这在当时那已经是讲究人了。如果你穿越到了中世纪的欧洲农村，或者咱们古代的北方农村，甚至还能见到用玉米芯的，就是把玉米粒剥下来之后剩下的那个棒子。你别小看这玩意儿，据说晒干的玉米芯表面粗糙度适中，既有摩擦力能刮干净，又带着一点点植物的韧性，在那个年代，这简直就是天然的磨砂特惠装。好，这都是普通老百姓的智慧。咱们再把目光往文明社会里挪一挪。在咱们中国古代，很长一段时间里，主流的如厕工具其实并不是纸，而是一种叫做厕筹的东西。这名字听着挺文雅，其实说白了就是搅屎棍。当然，学名叫厕筹，也叫厕剪。它一般是用竹子或者木头削成的一条一条的薄片，长得有点像咱们现在鞋店里的鞋拔子，但是要更窄一些，边缘会打磨得很光滑，防止刺伤皮肤。这东西怎么用呢？我就不细致描述了，大家脑补一下刮腻子的动作。这玩意儿在唐宋以前，那是绝对的主流。不管是达官贵人还是平民百姓，厕所里都得备着几根。而且最关键的是，这东西它不是一次性的。是的，你没听错，在古代，除了极少数大户人家可能用一次扔一次，大多数情况下，厕筹是用完之后在水里洗一洗，下次接着用。是不是觉得有点反胃？但在那个物资匮乏的年代，
这才是常态。咱们现在看佛经或者禅宗公案，经常听到一句话，问如何是佛，高僧回答干屎诀。这干屎诀指的就是这玩意儿，用旧了晒干了的侧筹。之所以用这个比喻，就是为了打破你心里的洁癖和执念，告诉你佛法无处不在，哪怕是最肮脏的地方。但从侧面咱们也能看出来，这东西在当时是多么普遍的生活用品。说完了东方，咱们看看西方。当年的罗马帝国，那可是号称文明灯塔，洗浴文化发达得很。罗马人上厕所用什么呢？他们有一种著名的工具，拉丁语叫 tertiarium， 翻译过来就是海绵棒，就是在一根木棍的一头绑上一块吸水性很好的海绵。这听起来是不是比竹片子舒服多了？海绵柔软湿润，擦拭起来肯定比石头、木片强100倍。但是这里面有个巨大的雷点，古罗马的公厕那是社交场所，一排人坐在一起，中间没有隔板，大家一边解决生理问题，一边聊聊元老院的八卦，今晚的决斗士比赛。而在这一排人面前的水槽里，就泡着那么几根海绵棒。你用完了，在流动的盐水或者醋水里涮一涮，放回去，下一个人拿起来接着用。这画面太美，我简直不敢想。这就是典型的共享经济啊，只不过共享的是大肠杆菌和各种寄生虫。所以虽然罗马人看起来很爱干净，但考古学家发现他们身上寄生虫的比例一点都不低，这根共享的海绵棒绝对难辞其咎。好了，铺垫了这么多重口味的平民生活，咱们终于要进入今天的重头戏了。那些站在权力巅峰的皇室成员，他们用什么？你肯定会想，皇帝吗？肯定是用绫罗绸缎或者最顶级的纸张吧。咱们先说个最离谱、最奢侈，也最让人意想不到的传说。这个故事主要流传在欧洲，特别是关于法国皇室和俄国沙皇的段子里。据说有一种终极的擦屁股神器，既不是纸，也不是布，而是鹅脖子。你没听错，就是大白鹅的脖子。这事儿最早在法国作家拉伯雷的名著《巨人传》里提到过。书里的主角巨人高康大尝试了50多种擦屁股的方法，最后得出了一个结论：世界上最美妙的擦屁股工具，莫过于一只毛茸茸的小鹅的脖子。原文是这么描述那种感觉的：当你把鹅的脖子夹在两腿之间，那种毛茸茸的触感，鹅体温的暖意会顺着你的直肠直达心底，连大脑都感到一阵愉悦。虽然《巨人传》是文学作品，带有夸张讽刺的成分，但这个传说在历史上流传甚广。有野史记载，俄国的彼得大帝或者某些法国贵族在打猎或者极度奢靡的时候，真的会干这种事。哪怕不是活鹅，也是用钢宰杀的，带着体温和绒毛的鹅颈皮。想一想那个画面，皇室贵族上完厕所，旁边的侍从递上一只大白鹅，这哪里是上厕所，这简直就是一种变态的各种感官的挥霍。这种工具可以说是一次性的极致，既残忍又荒诞，但由于它带来的那种无可比拟的柔软和温度，成了欧洲厕所史上一个挥之不去的传说。相比之下，英国皇室就显得职业化多了。在英国亨利8世那个时期，宫廷里专门设立了一个职位，叫 Groom of the Stool， 翻译过来就是御用侍会官，或者通俗点说，给国王擦屁股的男人。大家别以为这工作低贱，这可是个肥差。能当上这个职位的，那必须是国王最信任的贵族子弟。因为你想啊，国王在那个时候是最放松、最没有防备的，也是最容易说点心里话的时候。你一边伺候国王，一边就能吹吹耳边风，甚至能左右国家大事。
英国国王用的材料通常是上等的亚麻布或者羊毛织物，柔软、吸水、干净。虽然没有鹅脖子那么变态，但也绝对是普通人想都不敢想的奢侈品。用一块扔一块，这在当时布料昂贵的年代也是极大的浪费。再把目光转回咱们中国，咱们的皇帝虽然没有用鹅脖子，但在精细二字上那是做到了极致。在造纸术普及之前，或者说在纸张还被视为净锡字纸的神圣载体时，皇室多用丝绸。比如《世说新语》里记载，西晋的富豪石崇，他们家厕所里就备着各种香囊、锦缎，连大臣去他家上厕所，看到那阵势都以为进了卧室，吓得不敢脱裤子。这还只是个富豪，皇宫里的排场就更不用说了。用丝绸擦屁股，这感觉肯定是丝滑，但总觉得有点滑溜溜的，清洁力度可能存疑。到了后来，纸张终于开始进入厕所了，但是哪怕是皇帝用的纸，那也跟咱们现在的不一样。明朝和清朝的宫廷档案里都记载过皇帝、后妃们的用纸讲究，比如慈禧太老佛爷，他老人家那可是出了名的难伺候，他用的手纸是特制的白棉纸，但这纸直接用还不行，太硬，宫女们得有一套专门的程序来处理这纸。怎么弄呢？得先把纸材切成大小整齐的方块，然后含一口水，喷成细细的雾状在纸上，让纸微微发潮变软。但这水多了纸就烂了，水少了纸还硬，火候必须拿捏得死死的。喷完水之后，还得用熨斗轻轻熨平，或者是用垫着布轻轻揉搓，把纸里的纤维给揉散了、揉软了，最后变成一种既有韧性又像棉布一样柔软的状态，这才敢呈给老佛爷用。你看，这哪是擦屁股，这简直是在搞艺术品。据说当年还有一位皇帝觉得普通的纸太粗糙，内务府特意给他研发了一种用蚕茧外面那层乱丝做成的纸，其实更接近于丝棉薄片，那成本一张纸顶得上普通人家1年的口粮。说到这儿，咱们可能会感叹，古人为了这点事儿真是绞尽脑汁。其实人类真正大规模用上现代意义的卫生纸是19世纪中叶的事儿了。美国人约瑟夫·盖耶蒂发明了第一款商业包装的厕纸，当时还打着医疗用纸的旗号，治疗痔疮。但你知道早期的卫生纸有个什么大毛病吗？因为造纸工艺的问题，早期的木浆纸里经常混杂着细小的木屑。你没听错，木屑。你本来想享受一下现代文明的呵护，结果一擦扎了一根刺，那酸爽简直不敢相信。直到20世纪，所谓的无木刺卫生纸才真正成为行业标准，咱们才算是彻底告别了菊花残、满地伤的历史。所以朋友们，下次当你坐在马桶上，随手扯下那洁白、柔软、3层加厚，甚至带着印花和香味的卫生纸时，不妨在心里默默感恩一下。你手里拿的不仅仅是一张纸，它是人类几千年文明进化的结晶，它打败了树叶，打败了石头，打败了竹片子，打败了罗马人的共享海绵，甚至在某种程度上比当年皇帝用的丝绸还要卫生舒适。虽然我们没有皇室专用的鹅脖子那么惊悚的奢华，但这种平平淡淡、随时随地都能拥有的卫生和尊严，才是现代生活给我们最大的馈赠。好了，今天的古今奇闻录就聊到这儿。关于古人上厕所，你还听说过什么奇葩的段子吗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，咱们一起开开眼界。喜欢这个话题的朋友，别忘了点赞关注，咱们下期节目不见不散。